假如双节棍、蝴蝶刀、火焰刀同时放在你面前，你会选哪一个？我全都要。哎，兄弟，哥，爸爸，先别走，你听我说。其实我得了。你妈了个！不是我给你脸了啊！我网暴你信不？你想要回去吗？还给我呗，求你了。除非你拿全套跟我换。可以。我这里有物资。你跳下来，我。给我低调点，知道不？装傻，老弟。今天下单第2多的火焰刀，第3多的蝴蝶刀，第1的话就是双节棍。七哥，我的是啥？你是这个。你妈，我拿筷子。凭什么他们都有刀，我是个破砍刀。你天天来我们 K77 体验厘米800万还不行吗？可是我也想玩刀，主要就 K77 最真实啊，其他地方也抢不到啊。那不我们还有一个厘米体验全套1天的单子吗？现在100个，你只要3连打出 K77 电竞牛批就可以体验。哎呦我操，我没注意啊，那我去蹲一个。OK， 行，兄弟们，低铁护航认准 K77 电竞。